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一键开灯的效果。我们首先在左侧将前景色设置为白色，选择画笔工具，适当的调整笔刷的大小。设置完成后，我们在右侧点击新建图层，在新建的图层中，我们用画笔工具对台灯的部分进行涂抹。 涂抹完成后，我们将它的正常改为叠加。接下来，我们把笔刷再调大一些，对画面的周围部分进行涂抹，给它增加一些亮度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我们来比较一下之前的效果和之后的效果，操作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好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